泻药刚死，但比起你们，我至少初8不用上班了，躺平的感觉真爽啊！对，天上掉馅饼，不，天上掉全羊。贺兰山食堂今日特供盐羊自助餐，秃鹫 VIP 专享。都闪开，姐吃席从来只做主桌，轻点着。这羊生前享受2级医保的，笑死！现在他只享受尸体无害化处理条例。对，乌鸦试图偷塔，我也是三有动物，给口汤喝行不行？秃鹫反手一翅膀，吃席不随份子钱，滚去小孩那桌。对，喜鹊黑帮闪现进场，讲究的就是眼疾嘴快。秃鹫痛失0.0001颗肉暴怒，你们搁着吃分子料理呢，这就叫普通鸟的逆袭。秃哥别瞪了，再瞪您那地中海发型更显眼了。对，秃鹫吃完抹嘴点评，羊肉太柴，建议下次投喂脂肪率30%的盐羊 Plus。